大家平安，欢迎收听5月初5的迦南之声。我是友伯牧师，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从大自然看神创造的多样性。我们要来看约伯记39章1到12节。首先，我们要来读今天 RPG 的金句。上帝又命令大地要繁殖各种各类动物、牲畜、野兽、爬虫，一切就照着他的命令完成。于是上帝创造了地上各种各类的动物，上帝看这些动物是好的。创世纪1章24到25节。林森南路礼拜堂长老吴松林，在成为全职传道人之前，他是在台北市立动物园担任无尾熊馆的馆长，同时也是台湾动物区的区长。他从管理动物到牧养上帝的羊群，不但没有冲突感，反而让吴松林长老多出更多想法，而带领弟兄姐妹来认识上帝。吴松林长老他分享自己以前是研究海洋生态演化，常常要证据或者是数据来验证事情，所以刚刚接触信仰的时候，心中难以接受，因为有许多观念是他无法理解的。刚开始，他觉得这个信仰好像太霸道了，只能够相信一位神，还有万物都是神造的。那我所学的不都是假的吗？这些都让吴松林始终无法用理性来判断，直到有一年，吴松林举办了一场研讨会，因为他是主办人，只有他知道所有大小的细节跟流程。还没想到在前一天，吴松林病倒了，连起床的力量都没有。在走投无路的时候，他想起，可以跟这位上帝祷告啊，跟他赖一下啊。于是他就祷告说：“我不晓得怎么样跟你祷告，但我求你让我明天可以有力量来完成研讨会。如果顺利，我就相信你。”隔天起床的时候，他的身体就好像手机充电充饱一样，渐渐恢复体力，顺利完成了研讨会。他心里这样说：“我心里知道这个神真的很厉害耶！神让我可以带领弟兄姐妹去认识跟欣赏他的创造，并且呢，认识到自己也是神的创造。这位上帝让我们就是让吴松林可以带弟兄姐妹去认识跟欣赏他的创造。现在吴松林常常带着教会的弟兄姐妹去接触大自然，从观看大自然的奇妙来明白，除了创造我们，更与我们维持关系，就是这位神。然而我们跟手机不一样制造手机的人，他把手机做出来，就和这只手机没有关系咯。但是我们的神不
不只是创造我们，也与我们建立美好的关系，一直跟我们维系这样的一个亲密的关系。所以吴松林长老他也说自己现在越是了解生物的特别，就越是敬畏上帝。他也说自己现在真的是在心里面更加的敬畏这位创造宇宙万物的真神。弟兄姐妹，当我们看到大自然的各种野生动物，是否曾经思考过这些动物的生命如何运作？在家里这些的牲畜都还有主人来喂养它们，然而这些野生的动物如何在与周遭的环境相互的这样的一个作用，如果仔细来研究，我们观看这些野生动物，就能够体验上帝所创造的各种生物跟生态系统的多样性。刚才的经文说各从其列神就按照不一样的这一些的生物，然后来创造它们。所以每一种的生物都有它自己的多样性跟独特性。我们看到它们有时候会彼此依赖，所以我们有看到整个食物链或者是整个生态的运作，形成了一个很复杂又丰富的自然系统。今天我们透过这一段的经文，我们要来一起观看上帝如何透过自然来展现他的智慧跟创造力。首先，透过这一段的经文，上帝赋予每一个生物特质都不一样，还有他的行为。神向约伯来展示说，你去观看这些野生的动物，上帝就透过野山羊野鹿或者是野驴的描述，来向约伯展示他的智慧跟他的创造力。神创造每一个生物，给他们都有独特的生存的空间，还有他们的方式，使他们能够适应生活在崎岖的山区，并且能够繁衍生息。其次，我们也看到野驴是一种在荒野当中生存的动物，它们善于寻找水源和食物，并且有着敏锐感，能够去适应它的环境，能够预知它的危险。这些特点都让他们能够在艰苦的自然环境当中生存下来。这种生存的能力让野驴能够适应在荒野的生活。上帝也透过野山羊野驴的这样的一个生存的特性，教导我们有关生命和生存的重要教训。例如，野山羊它擅长在峭壁上攀爬，展示了生命的过程当中需要勇气跟毅力。野驴在荒野上生存，展示了它生命中需要有这样的一个适应力跟耐力所以另外经文也提到其他的动物，如野牛这个野牛通常在一个小的群体当中，由一只成年的公牛来领导。那公牛有着巨大的体型和强壮的颈部，能够用头部撞击对手或者是保护自己的群体。野牛的母牛则会照顾年幼的牛犊，并且协助公牛保护群体。野牛有着强烈的求生意志跟生存的能力，它甚至能够在这样的一个荒野草原上来生存，即使是面对生活当中的艰难，面对自然环境和掠食者的威胁，它也能够坚持不懈地生存。
这些特点都显示上帝的创造智慧和多样性。我不知道弟兄姐妹你有没有去动物园，或者是因为动物园还是有人饲养啊。如果到野地，特别是到非洲，有机会去观看这些野生动物，你就能够赞叹说：哇，背后这位上帝他如何来照顾，如何来帮助这些野生动物在自然的环境当中能够适应不同的环境，还有这样继续来繁衍生息。总之，我们从今天的经文，我们可以看到上帝创造的多样性每种生物展现出上帝的智慧跟他的创造。同时，我们也更加认识到上帝的权柄跟伟大。另外，我们应该珍惜和保护这些生物和生物整个系统的多样性。同时，我们也应该尊重和珍视到人类社会族群的多样性，并且能够建立一个包容和平等的社会，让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发挥最大的功效跟潜力，还有影响力。我们来默想当你观察自然界的时候，有哪些生物或者是场景让你感受到神创造的智慧和多样性是如此不可思议？如何透过这些观察来更深入认识神的智慧跟奥秘，并且心存感恩他的创造和主权？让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谢谢你透过自然界向我们展示你的智慧创造和创造的多样性。感谢你创造每一个生物，赋予它有独特的特质功能。这些生物在生存和行为当中，让我们更深地认识到你创造的奥妙，还有你的慈爱。求你赐给我们有敬畏你的心，让我们透过观察自然界的运作，更深入认识你，帮助我们尊重这个自然界，保持生态的平衡，并且让我们学习透过自然的法则适应生活和生存的这样的过程，让我们也能够在现今这个巨变的社会当中，也能够靠着主给我们的智慧来生存。愿我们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便能够感受到您的恩典跟慈爱，继续带领我们前面的道路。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感谢您的收听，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与人分享。我是尤伯牧师，祝福您有领受上帝属天的智慧，也能够透过观看大自然当中，感受到上帝的奇妙伟大，还有他的慈爱。我们下次再见哦。